是的，黄河，我们要学习你的榜样，像你一样的伟大坚强。这里我们要在你面前献上一首长诗，哭诉我们民族的灾难。黄河之水天上来，排山倒海汹涌澎湃，奔腾叫嚣使人肝胆破裂。这是中国的大动脉，在它的周身奔流着民族的热血，红日高照，水上金光迸裂，日出东山，河面银光似雪。它震动着，跳跃着，像一条飞龙，日行万里，注入浩浩的东海。虎口、龙门摆成天上的旗阵，人不敢在它身边挨近，就是毒龙也不敢在水底存身。在十里路外仰望着它的浓烟上升，像燃烧着漫天大火，使你热血沸腾。其实凉气逼来，你会周身感到寒冷。它呻吟着，震荡着，发出十万万匹马力，摇动了地壳，冲散了天上的乌云。啊，黄河，河中之王，它是一匹疯狂的野兽，发起怒来赛过千万条毒蟒，它要作浪兴波，冲破人间的堤防。于是黄河两岸遭到了可怕的灾殃，它吞噬了两岸的人民，削平了数百里外的村庄，使千万同胞扶老携幼流亡他乡，挣扎在饥饿线上、死亡线上。如今两岸的人民又受到了空前的灾难，东方的海盗在亚洲原野伸长着杀人的毒焰，于是饥饿和死亡像黑热病一样在黄河两岸传染。啊，黄河，你抚育着我们民族的成长，你亲眼看见这五千年的古国遭受了多少灾难。自古以来，在黄河边上展开了无数血战，让累累白骨堆满你的河身，奄奄鲜血染红你的河面。但你从没有看见敌人的残暴如同今天这般，也从没有看见皇帝的子孙今天这样开始了全国动员。在黄河两岸，游击兵团
野战兵团星罗棋布穿插在敌人后面，在万山丛中，在青纱帐里展开了英勇血战。啊，黄河，你记载着我们民族的年代，古往今来，在你身边兴起了多少英雄豪杰，但是你从不曾看见四万万同胞像今天这样团结得如钢似铁，千百万民族英雄为了保卫祖国洒尽他们的热血，英勇的故事像黄河怒涛山岳般的壮烈。啊，黄河，你可曾听见在你的身旁响彻了胜利的凯歌？你可曾看见祖国的铁军在敌人后方布成了地网天罗，他们把守着黄河两岸不让敌人渡过，他们要把疯狂的敌人埋葬在滚滚的黄河。啊，黄河，你奔流着怒吼着替法西斯的恶魔唱出灭亡的葬歌，你怒吼着叫嚣着向着祖国的原野响应我们伟大民族胜利的凯歌，向着祖国的原野响应我们伟大民族